突然降临的大雪里还掺杂着细小的碎冰。阿里知道这是一种很不好的预兆，现在的他要尽快找到一个地方躲起来。此时的温度在迅速下降，而且湿度也很高。正当他快要绝望的时候，眼前出现的岩石缝隙让他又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阿里认为这个地方简直是太完美了，万吨的巨石给他提供了天然的平整，而且内部空间也很大。他决定把这里改造成临时庇护所，等冰雪过后再继续前行。如果你从未见过雨夹雪的天气，就在评论区里吱一声，或者留下此刻的时间，让我看看哪个地区的人最多。现在的温度并不是很低，虽然刚达到零下，但是这种湿冷的环境让阿里感觉到很不舒服。这种感觉应该只有部分南方地区的朋友才能体会。阿里认为，如果只依靠岩石内的壁炉，根本无法度过今夜。外面还在刮风，岩石缝隙内根本无法保持温度。如果用岩石块将这里搭筑墙体，就可以让更多的热空气保留住，而且寒风也吹不进来。他将周边所能利用上的岩石块全部找来搭建墙体。不过为了能更加节省时间和体力，他只将墙体垒了一半。紧接着，他来到了山顶上，锯下来7根树枝。这种树枝的内部是黄色的，而且就算在寒冷的环境下，它的韧性都非常强。阿里将树皮清理之后，就将这些树枝架在了墙体和岩石的中间。他要在这里做一个非常原始的取暖设施。经验丰富的他充分地利用了植物的韧性。所有的树枝都严丝合缝地架在了墙体和岩石的中间。现在风雪变小了，但是气温却在下降。阿里从山上又再次找来了更多的树枝。回到庇护所之后，他将树枝削皮，然后根据入口的大小开始对树枝进行改造。转眼的功夫，他将入户门的框架已经制作出来了，而现在外面却开始飘起了雪花。阿里感觉这场雪会持续1夜，并且会很冷。他将庇护所内部清理收拾干净之后，就从背包里拿出来了塑料布，这是他今天的最终装备。他开始将塑料布围绕在墙体框架上。可别小看这件装备，这东西不仅能挡风防雪，最重要的就是在有一点阳光的时候，它就能发挥温室效应。透明的塑料布能让太阳的短波辐射穿透进入庇护所内，再有内部壁炉的加持，双重升温的措施，就算外面狂风暴雪，庇护所内部的温度也会非常舒服。当庇护所打造完成之后，阿里回到了里面，也要开始准备他今天的晚餐了。背包里面的姜肉在壁炉上方已经完全化开了，然后他将化冻的肉穿在了提前准备好的木签上。此时部分的木炭已经没有了明火，这是烤肉的最佳温度了。阿里将肉放在了木炭上，外面的雪一直未停，而烤肉散发出来的香味吸引着阿里回到了庇护所。当他尝到一块肉之后，这简直是太美味了。肉里面不仅混合着烟熏的香味，而且还保存着美味的汁水在里面。从最初的不知去向，到现在躲在自己亲手制作的暖棚里躲避风雪，阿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继续出发，但他现在已经非常满足了。他准备饱餐之后就休息了，剩下的等睡醒之后再说吧。